湖学堂柯之行同学《易经》抽查录像开始。师卦第七的大象。象曰：“地中有水，师，君子以容民蓄众。”好。有孚卵如，出处。第一次出自《小虚卦》第九的第五爻，第二次出自《征服卦》第61的第五爻。好。小过卦第62的第四爻。九四无咎，孚过于之，往利必戒，勿用永贞。象曰：是故行而上者谓之道，行而下者谓之器。出自《系辞上传》的第12章。好。晋卦第35的彖传。彖曰：晋，晋也，民出地上，顺而立乎大明，由晋而上行，是以康侯用西马还术。家人卦第37的第二爻的小象。象曰：六二之吉，顺以巽也。民夷卦第36的第二爻的小象。象曰：六二之吉，顺以泽也。山上有泽，贤君子以蓄寿人。出处。出自《咸卦》第31的大象。好。魁卦第38的上爻。上九，魁孤，见使复图，在鬼邑居，先张之湖，后托之湖，北寇，关寇。大序卦第26的第二爻。九二，鱼托腹。象曰：鱼托腹，中无有也。好。避于丘垣，树伯尖尖。出自壁卦第22的第五爻。好。干父之谷，小有悔，无大咎。出自古卦第18的第三爻。好。横卦第32的第四爻。九四，田无禽。象曰：九非其位，安得禽也。好。地以龟妹，其君之妹。出自龟妹卦第54的第五爻。好。重训以生命，刚训乎中正而治行。出自巽卦第57的彖传。好。子曰：德薄而位尊，智小而谋大，力小而任重，显不及矣。亦曰：鼎则足，复公素。出自系辞下传的第五章。好。系辞下传的第八章。第八章，义之为疏也，不可远。好。既济卦第63的第二爻。六二，父丧其福，勿逐，其日得。象曰：其日得，以中道也。好。训在床下，丧其资府，真凶。出自巽卦第57的上爻。好。易卦第42的第二爻。六二，获益之时，朋之归。孚克为永贞吉，王用享于地吉。象曰：好的。
六五原籍，字上右眼。出自损卦第41的第五爻小象。好。卸卦第40的卦辞。卸，立心南，无所往，其来复及，有攸往，速及。好。君子报变，小人革面，争凶。出自损革卦第49的上爻。好。震卦第51的第二爻。六二，震来，立，易丧背，积于九龄，戊竹，七日得，象曰。鼎卦第50的彖传。彖曰：鼎，象也。以木训火，烹饪也。圣人烹泥，享上帝。好。为坚多心，离为火，为日为电。出自《说卦传》第11章。好。智而用之谓之法，利用出入，明贤用之谓之神。出处。出自《系辞上传》的第11章。好。对卦第58的第三爻。六三，来对，凶，象曰。好。怪卦第43的彖传。彖曰：怪，绝也，刚绝柔也，静而悦，绝而和，阳于王庭，柔成武刚也，符号有力。箕资替夷，无咎。出自崔卦第45的上爻。好。王用出征，有家折首，或匪其丑。出自离卦第30的上爻。好。刚自外来而为主于内，动而见，刚中而应，大亨以正，天之命也。出自无妄卦第25的彖传。好。剥卦第23的上爻。上九，食果不食，君子得鱼，小人剥炉，象曰：君子得鱼。好。在于顺息，微于动静，莫不有卦之象焉，莫不有爻之意焉。出自曾木一。好。终日前前，反复道也。出处。出自乾卦第1的第三爻的小象。好。直其正也，方其义也。君子敬以直内，义以方外，敬义利而得不孤。直方大，不习无不利，则不移其所。出自坤卦第2的文言。好。匹卦第12的初爻。初六，拔毛如以其会贞吉，亨，象曰。好。拔毛贞吉。碧无色也，
兑现而驯服也。出自《杂卦传》。好。说卦传第七章。第七章，乾见也，坤顺也，震动也，巽。好。或息之盘带，中朝三尺之出处。出自宋卦第六的上爻。好。云行雨施，品物流行，大明中始，六位时成，时成六龙以御天。乾道变化，各正性命。出自乾卦第一的彖传。好。大过卦第二十八的大象。象曰：则面目，大过。君子以独立不惧，顿世无闷。随卦第十七的彖传。彖曰：随刚来而下柔，动而悦随，大亨震无咎。成其庸，成其庸亦弗克也，其极则困而反则也。出自同人卦第十三的第四爻小象。好。言天下之至则而不可恶也，言天下之至动而不可乱也。你知而后言，意知而后动，你亦已成其变化。名赫在阴，其子赫之。出自《系辞上传》的第八章。好。《系辞上传》的第二章。第二章，圣人受卦观象，系辞艳而明吉凶，刚柔相推而生变化。震卦第五十一的卦辞。震亨，震来细细，笑言恶恶，震惊百里，不丧彼唱。好。鼎有食，我愁有疾，不我能及。及出处。出自鼎卦第五十的第二爻。好。困卦第四十七的大象。象曰：则无水，困君子以致命遂至。好。困卦第十七的第五爻。九五一月，困于赤福，乃许有月，利用祭祀。象。福前天下之至见也，德性恒义以知险。出自系辞下传的第十二章。好。昔者圣人之作义也。出处。第一次出自说卦传的第一章，第二次出自说卦传的第二章。好。可观而后有所合，故受之以是合。出自《虚卦传》上篇。好。是故君子所居而安者，义之序也；所乐而万者，爻之辞也。是故君子居则观其象而万其辞。出处。出自《系辞下传》的。系辞上传的第二章。好。
出门庭，兄失时疾也。出处。出自解卦第六十的第二爻的小象。好。鸟焚其巢，旅人先笑后嚎啕，丧牛于邑，兄。出处。出自旅卦第五十六的上爻。好。巽卦第五十七的彖传。彖曰：重巽以生命，刚巽乎中正而治行，有见顺乎刚，是以小亨。万物出乎震，震东方也，其乎巽，巽出自说卦传的第五章。好。升卦第四十六的第四爻。升卦第四十六的第四爻。六四，王用享于岐山，即无咎。象曰：王。魁卦第三十八的上爻。上九，魁孤，见使复图，在鬼邑居，先张之湖，后托之湖，北寇，分寇。好。大篆卦第三十四的彖传。彖曰：大篆，大者壮也。刚以动故壮，大壮。抽查结束。